好，我们一开始呢，这一次我们来到了三 C 原则。三 C 原则呢，为什么要有三 C 原则？因为你要成为 IND。这边有谁不是会员的，请举手。三个不是会员的啊啊，其实这个不是会员的不适合，不过你我们也欢迎你学习，好不好？来，给他掌声。啊，我们讲到有很多是关于这一个事业的东西，可能你不大了解，不过也不要紧，因为很多的东西你可以用在任何地方，好不好？好了，三 C 原则 ，Three C principle。第一个，我们说不要批评 ，Don't criticize。第二，我们说到是不要责备，英文叫做 condemn。OK，No，、okay? don't condemn。第三个，我们将叫做抱怨 ，Don't。Complain, OK? 好，这三样东西呢，它是很负能量的。你做了这三样东西呢，它会消费你很多的磁场，明白了没有？人我们有需要很多的磁场，很多的精力，那这一些都是消耗我们的精力的。然后精力一小了，我们的磁场就弱，然后你的吸引力呢就弱。你只能吸引负面的，只能吸引失败，所以你要有正面正能量，你不可以做这一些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不要批评，为什么？我们看一下，批评和攻击效果肯定是零，对不对？你做了这一些动作没有效果的，不管你的你出发点你可能是好 ，OK， 但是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有一个好的结果。你用这种手腕、这种手段、这种方法，你会得到零。不管是在你心爱的人，尤其你孩子，都不行的。那今天我们讲的是我们在做事业，做 WB World Venture。OK， 当然不要用这一个方法。任何一个领导，任何一个主管，他都必须懂得一个道理。什么道理呢？就是尖锐的很厉害，我知道你很厉害，你去批评人家，你去攻击人家，你所得到的效果将会是零，明白了吗？你有这个习惯吗？谁没有这个习惯的请举手。OK， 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这个习惯，批评自己找不到，不知道怎么样批评自己，批评别人一流不得了啊！当我们批评别人一事无成，别人总是没有用，其实呢我们正在批评的真正的对象是自己一事无成，明白了吗？很有料的人不会去批评人家的，不会的。OK， 那我们看到人家怎样，其实就反思我们自己，所以要注意。说今天开始不要再批评，不要再批评，批评你的上限。批评你的下线，批评公司，批评员工，批评 dream trip， 批评你的配偶，你老婆还没有起之前都漂亮，起了回来之后若干年。这边大一点，那边小一点，什么都不行了。OK， 不要批评。OK， 好，不要责备。
Don't condemn. 批评和责备只会造成冲突。Yes or no? Yes. 你要冲突吗？你的结果是要有生意，对不对？你结果是要好的结果，然后你用这种方法是不行的。闭上眼睛想一想，让我们自己也想一想，当你遭到别人不断的批评你、责备你的时候，我们自己心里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？不爽，对不对？负面 ，OK， 老娘不干了，对不对？你有什么了不起，对不对？你的孩子也是一样，你的上下线也是一样。批评和责备并不能解决问题，问题不是这样解决的，反而会让同事、同仁、伙伴讨厌你，让朋友疏离你，亲人回避你，结果你自己玩，没人跟你玩。Okay? 我们看到有一些伙伴本来还蛮多人的，后来人越来越少，少到最后没有人理他，原因就是因为他批评他责备，没有人喜欢，对不对？好，再下来，不要抱怨， Don't complain， 不要抱怨，请你改变你自己。我们不要抱怨，我们不能够改变别人，我们可以改变自己，改变自己比较快。好，这边呢，我有一帖良药，每一个人要高声的朗诵，后面看不到的可以到前面来站着啊，希望你看得到。来，一二三，说话不要有攻击性，不要有杀伤力，不怕举人，不养人乐，自然的话题为友。明白吗？明白吗？很白的写了哈，不明白你真的是很有问题啊。继续，一个人上场总有一个是你的财产，哪一个是你的财产就记下来，把它拍下来。继续，要有的物质是我的恐惧，你必须要接受世上所有的人都会死去的观念。等我讲了我的课处的这条线就是最后一个了啊，明白了吗？我有暗号的，好吗？还没有出你就别管他，不然你一直拍一直拍，拍个没完没了。好，虽然你讨厌一个人，但是你又能发现他的优点和长处，像这样子有心眼的人，天下真是太少了。诚实的面对你内心的矛盾和污点，不要欺骗你自己，因为无罪推荐过我们什么，所以请不要道歉。我们确实有如此的优点，但也要隐藏几分，这叫做反弹墙。人之所以痛苦，在于追求错误的东西。当你快乐时，你要想这快乐不是永恒的；当你痛苦时，你要想这痛苦也不是永恒的。认识自己，降服自己，改变自己，才能改变别人。不要浪费你的生命在你因为后悔的地方上。你什么时候放下？什么时候变得圆满？
种夸赞，或是一种称颂。当你知道迷惑时，并不可怜；当你不知道迷惑时，才是最可怜的。好吧，那个人有救，自恋的人没救。你要一直不满人家，你应该一直检讨自己才对。不满人家，是误了自己。你要包容那些一切跟你不同的人，这样子日子比较好过。你要是一直想改变他，那样子你会很痛苦。要学习怎样忍受他的事。人不是自由的，就是认为自己的意思。一个人如果能从内心去原谅别人，那他就永远不会心下想你了。心中装满了自己的看法和想法的人，永远听不见别人的心声。为别人需要几句话，给自己一个人需要些几句话。心里默默放下勇气。不是手下留情，是口下留情。当你微笑别人时，若顾及别人的自尊心，那再好的言语都没有用处。不要在你的嘴里中夹杂着傲慢，不要使你的谦虚心缺乏智慧。放下心智，你才能得到自在。虽然
这个我会放在我们的 Facebook， OK， 所以拍不到也不要紧，在 Facebook 可以看到，知道我们的 Facebook 啊，知道吗？Official 的 Facebook 啊，好，三 C 最佳的方法如何解决呢？其实呢，我们要把批评、责备、抱怨换成呢什么呢？请给你右手边的伙伴赞美。真心的赞美，语气重要，眼神重要。不过就算你乱赞美，人家也不会怪你。赞美就是这样奇怪，赞美错也不要紧。OK， 她虽然长得不漂亮，你说她漂亮死了，她也会开心。OK， 我们进入重要的课题了，邀约的技术技巧。我用很多字眼写下来，因为今天的课呢是复制给你们的，你们明天到你们讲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所以呢，多些字你就比较容易复制，比较容易记得，让你更深入的牢牢记住，所以你要高声朗诵，好不好？好，邀约的技巧，我们来看一下八个要注意的事项。第一个，先学习 ，OK， 不要随便邀约，先学习。第二是尽量快，不可以慢，要兴奋，兴奋吗？兴奋，兴奋给我看。说清楚一点，别模模糊糊的啊，不只是口齿不清，不知道你在讲啥东西。然后邀一对 ，OK， 不要邀一个，邀一对，就是他的夫妻两人、配偶两人，或者是邀一对会更好。然后要写懂的二择一法，二选一。然后第七个是别迟疑。最后一个是什么？勤咨询，不断的学习，不断的咨询。然后三个原则呢，第一个就是要高姿态，千万记住，当你去邀约的时候 please 不要，一定要高姿态，不要求人，高姿态。如果你的感觉是你去求他，你约不到。你要觉得我们的这一个产品是好到不得了 ，OK， 我有这样好的东西，就好像是不死之丹，长生百岁的丹 ，OK， 长生不老的药。现在这样好的东西我要给你，我还要求你吗？不需要。说你一定要有这样子的想法，我保险是做得这样好，因为我很高姿态。因为我对本身的产品很有自信，很有信心，很了解。同样 World Venture 你要有信心 OK， 你要高姿态。再下来就是电话上你千万记住，三不谈，一不谈公司，二不谈产品，三不谈，不谈制度。电话你绝对谈不清楚的，电话只是邀约，懂了没有？好。最后一个是专业，你要专业化，不要强逼人家，强迫人家是不行的。Please， 不要误导别人来。有些人用拐用骗的，不可以。OK， 我们要用真的。我教过大家正顺九，一定要牢牢的记住。OK， 好了，直接我们要进入了。亲朋好友和熟悉的朋友、熟悉的人，我们如何来邀约？大家一起来高声朗诵：一二三，
这些你要背熟它，你招进来的新人写文字给他，叫他背熟它。 OK， 已经写得很清楚给你。再来，不熟悉的 OK， 一二三，你好，大概一样，但是熟悉和不熟悉的不一样。OK， 背熟它就行了。因为很多人说他不知道怎么样邀约人，现在写清楚给你啊。电话关了，不然就拿上来这边做抽心一讲啊。电话邀约问题解答，这是什么公司啊？是不是直销？是不是在卖产品啊？是不是拉人头的那一些东西啊？一起来。不是你想象中的那样，这是来自美国的旅游集团，他们非常稳定，准备开发亚洲市场。我们可以成为他们的加盟商，开拓亚洲和国际市场。我问你，你喜欢旅游吗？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叫他背熟他就行了，容易了吧？好，下一个，我听过了，继续。是啊，你是从哪里听说的？你可以用你自己的团队啊，如果你不是 AQ 的，如果你是 AQ 的，恭喜发财啊！你可以用 AQ。邀约出席 COP 的技巧，简单直接的邀约方法，来。明天招进的新人叫他背熟他，这样就有信心了，好不好？简单直接 ，OK， 日期讲解语言，然后
跟他讲这一些，怎么讲是 OK， 希望到时可以见到他的出席，就这样简单。所以也就是说你要讲清楚，那很多时候我们会发短信给他，因为现在短信很普遍很方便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已经印出了那一个poster， 你就拿那个 poster 发给他也可以。问题解答，很快我们来到问题解答。我太忙了没有时间，有没有这个问题？有。好，一起来。我同意啊，好不好？好。说现在懂了吗？好，继续。我没有钱投资这个生意，十之八九是不是真没钱 ？OK， 好，一起来。有风险吗？有。大吗？不大。OK。我不喜欢买东西和卖东西，或者做推销。来。我同意你的看法，因为我以前也跟你一样，所以我问我自己：我需要成为销售员吗？不需要，因为这个生意不需要说不能做买东西。我们是好朋友，很有时间利用。简单吗？我没有那么多朋友，你朋友多吗？每个人都这样子讲吗？我没有很多。来，我同意你的看法，因为我以前也跟你一样，所以我问我自己：系统团队是否提供培训，教我如何提高我的社交圈子？答案是有的。系统经常提供专业的培训，让我们提升自己，学习如何用各种方法认识更多人，例如对话、面试、微信等等，让我们提供一个平台开拓全球市场。如果这些不是问题，你是我们的成功才是最重要的。你记得吗？每一个就是我同意你的看法。记住，当别人给你异议问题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反对他，一反你们就在打对台戏，懂了没有？要接受，要肯定对方 ，OK？ 所以这是很重要，所以这句话你要把它背熟它 ，OK？ 这是不是非法传销或者金字塔计划呀？来。公司有没有最少5年以上的历史？公司
多少客户？多少个国家有分公司？够了吧？我以前试过这种行业，但是失败了。有吗？来。我做过一样的，所以说有我做的事情，以前是。好吧，好公司，我们很幸运，好产品，产品好到不得了，制度好到不得了，系统好到不得了，团队全球第一，够好了吧？我需要以我的配偶来商量，有没有这个问题？有的多，来，我同意你的。这个是他懒得讲懒的哈，不要全背哈。说这一个很重要，很简单，但是很有效，好不好？我要问问我的朋友，也有这种人，对不对？一问就完蛋了啊！我们来看，来。我同意你的看法，我以前也差点犯了这个错误。你想想看，他们听你讲。你同意吗？我要先找四个人，我自己才叫。有这个问题吗？非常多。来。不要跟他讲太多，就这样简简单单，这是真正的事情，你说对不对？很简单。我为什么每个月都要交月费呀、啊？有这个问题吗？有。来。我同意你的看法，但是每个生意都有运作费用，对吗？例如水电费、租金、员工薪水等等。就这样简单 ，OK， 就这样简单，啊，好吗？好。啊？要业出席 COP 的技巧，梦幻之旅和其他酒店啊、哦，这个错了，这个啊，酒店会员配套有什么分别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 time sharing， 懂吗 ？time sharing， 好，来。大部分酒店会员他都需要你一次性付大额的费用，例如一晚上我们大堂上的免费，而且还有每年的免费。我们的会员费相对于民国的
酒店的会员费吗？现在很多五星级的酒店都有，你加入大概要五六百块一年，每年得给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住酒店有的折扣，吃饭有的折扣，就这样简单，可能会送你一个晚上啊，酒店就这样子，给、okay? 吃上一些。为什么梦幻之旅不含机票？也有人这样子想，对不对？来。公司的梦幻之旅会员来自超过20个国家，我们是不可能把机票价格含在梦幻之旅配套的，因为我们不知道会员来自什么国家。如果你需要订机票，你可以用介绍你的网站订购，还能赚积分。这个其实每个人都懂得答案，对不对？我们每天都在答。现在是26个国家，马上就要27个 ，OK？ 我们的旅游网站是否100%比别家便宜 ？OK， 这个也重要。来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我们一旦发现比别家便宜，其他旅游公司就要倒闭了。但是我们提供的158%有吗？有。如果是发现比别人贵呢，钱退回给你，然后呢，免费送你去，不得了，是很有自信的啊。成交技巧，成交技巧二折一法，这是心理学里面的一种很重要的啊。说你学会，你可以放在任何地方，就是给他两样东西去选择，叫二折一法。注意，你做推销一定要学这一个。人的头脑很奇怪，当你问他几时，他就 open 很大；当你问他要不要，他又 open 很多很多想的，明白了吗？所以呢，我们不会问他你几时有空，我们不会问他你要不要，我们通常会问他两个。你当你问他两样东西的时候，头脑很奇怪，也有时候很笨，就想着这个或者这个，这个或者这个。但是无论如何，他选哪一个，你都赢了。这个叫二折一法，尤其在追男女的方面是很厉害的。OK， 啊，很厉害，很好用的。我们来看看。俗话说，好几年鸟儿有虫吃，吃去了虫儿被鸟吃。你要做鸟儿还是做虫儿？要成功就要。背好来，开始，记住它，这个很重要，因为这是 closing。来吧，四，来啦，开始。千万别问要不要加，要不要加入？大家讲要不要？要不要？给。明白啊，记住了。来，如果还是不能做决定，大部分人加入了不到一个月，马上就有伙伴团队，因为我们是团队合作，合力在帮助发展成功团队，所以你也是选择的，你也绝对不后悔，因为你没办法预测下一个。就是下一个。
OK， 我可能会给你读很多遍，因为这个很重要，明白了吗？二者一法，给了两样东西，他选择，不管他选择 Visa 还是 Master 都不要紧，他不给你身份证，给你 license 也可以，他不要紧。好，大家拿纸出来做练习，想一想这个东西，自己问自己。问自己很重要。你到底有多少个名单？我们做保险的随时手上都要有100个名单，也就是说你的名单要不断的增加。如何增加？动脑筋。我们的增加多数是里分利，见到人叫他里分名，见到人他不加入的叫他介绍几个朋友给你，就这样简单。因为名字就是最重要，名字就是我们的存货，你没有名字，你没有路可以跑。 OK， 所以名字要一直一直多，你名字多了你就不怕，你名字只有三个，这三个不做你就死了，所以每天你死缠烂打缠着人家，人家讨厌你讨厌的要命。你自己邀约的成功率高吗？也就是说你把人邀请来成功率高吗？你自己会讲计划吗？一天有没有讲两个计划？你的效果如何？跟进情况如何？你有跟进吗？我给你讲，现在的人很忙碌的，很忙的，他不是不参加，他是要想一想。人很多人呢是吝啬的，很多人呢他是不敢马上做决定，但是他要吗？他真的也要，他就是要 postpone 一下。 OK， 然后如果你没有再继续的跟进呢，你就完蛋了，他慢慢会越来越冷。 OK， 啊，我们 Adan 的 RTE 他说一个星期之后不见了多少，只记得 那张纸吗？一直熬到这样小吗？熬到这样小，人家不小心呼吹掉了，那没有的东西，明白了吗？说你要不断的跟进，不断的跟进。很多时候跟进呢，不要谈生意的，你只是打电话给他，或者约他见面。你打电话给他，他就记得你，记得这个生意。你打电话给他，要不要参加啊？来呀，说他会很恨你的，以后电话来他就把他锁死不敢听。你就跟他讲他喜欢讲的东西就行了。虽然你没有谈起 Webinar， 但是呢他会记起 Webinar。 你每一次讲打来都没有讲，他每一次都想，就是这样子。 OK， 你有人说你做推销你不可以忘记你的顾客，那是重要，但是不够重要。更重要的是千万别让你的准顾客户忘记你。你可以每天想着他没用，睡觉也想着他没用，有鬼用啊，没有。你要让他记得你，如何记得你？你就要发短信啊，约他啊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这一个你的进度来讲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你要追 IMD。OK， 所以这是很重要的。这一个东西也很重要，你能够独立讲计划吗？可以吗？
你是否能够独立讲计划 presentation， 以及你能够独立讲 presentation 的对象有多少个？现在有多少个？我保险称王称霸，因为人家有100个名，我随时有500到600个名，我随时在我的 record 里面，我的记录里面，我一直加名，因为我很饥饿，因为我知道名很重要。日本有一个世界第一名的保险女人，她叫喜巴达萨，喜巴达是天底下最厉害的人， OK， 她人长得矮矮肥肥胖胖，眼睛看不到，她不是不漂亮，而是长得有一点丑但是她称天底下第一名，她卖保险很厉害，很会卖保单， OK， 那他到底是强在哪里？听好来，他强是强在他不管见到什么人，他都会跟他拿两个名字，对他来讲这两个名字比他做 close 到 sales 还重要，明白了吗？比他 close 到 sales 还重要，所以不管你买或者你没买，他都会拿两个名。到最后他有副作用，什么副作用？最后他的名字太多了，多到不可能去看，结果在没办法之下，他就开始去recruit一些代理人，就是 agent 进来帮他，给他一些名去帮他去看。有其父必有其子，有这样子的老师就有这样子的徒弟，当然他的学生也同样染上这一个习惯，非常恶劣的习惯，也是每一天找人都要两个名字，结果他也这样多的名字，他的人也这样多名字，说他的组员越来越多，每个拜托拜托来帮忙我看，如果你要不要？当然要， OK， 所以他就成功了。那这边我加多一样东西给你听，他去见他的顾客做一个调查，他问他的顾客，你们为什么跟我买？每个人都跟他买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你们跟我买？那个人想很久，顾客想很久，他说，你到底明不不明白我跟你解析的保单的内容？十之八九的顾客说不知道，不了解。那不了解为什么你会跟我买？我看到你这样认真，讲得这样认真，这样兴奋，这样热忱，这样多人跟你买，应该好吧？假也假不到哪里去吧，所以就跟他买。你看到吗？当你去讲 WV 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这种热忱？有没有这种自信？有没有？你搬一搬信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自己四个也找不到。你讲了两个电话号码嘛，如果这样打过去会不会很冒昧？冒昧的时候再打算 ，OK， 冒昧的时候再打算。很多时候我们假想的问题哦很大的，你有本事一天跟我打十个电话，你打一个星期你就变成专家了，就这样简单。问题是你打了两个你就怕了，不敢打罢了。你每天打十个，你就变成专家了。对方跟不认识，不要紧啊。啊，如何打你要学咯，功夫要学咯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个是另外一回事了。OK， 那现在我们又回来讲我们这一个，好不好？就是说，我们能够讲独自去讲计划的人数，你现在手上有多少个？没有半个，有两个，有三个，那是不够的。如果现在你手上有100个，你可以随时去讲，现在出去就可以讲的，你说你信心够不够？就不一样了。我们做保险的时候，很多时候我们比赛，人是奇怪要比赛，我喜欢比赛，没有事在办公室里面谈谈谈啊，我们现在出去一个小时回来看谁拿到保单回来，然后就出去了，输了怎么办？我们很简单，就请一粒罗麦干，就这样简单的，不是为了要赢那个，是为了要赢
威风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现在呢，我还有，我看有一千几百个裸麦盖，没有办法吃，也就算了。啊，你看到了没有？所以说呢，人就是这样子，这个很重要的。说你没有人，你怎么去做？你做不了的。说这一个是检查你的进度、诊断，明白吗？说也就是跟你讲，你需要这些东西。那第一个，你为什么要做这个生意？你的理由大吗？理由够吗？如果理由不够，你为什么要做？做也算了嘛。你的理由要够吗？怎么样理由够？我跟你讲，第一，你要了解什么是 IMD， 你一定要了解非常清楚什么是 IMD。你要了解，如果不了解，你要知道什么叫做 Bendy 啊 ，Bendy。这个了解。OK， 你要知道你有 residual income， 不断有 residual income。你要想你的问题很大，你有很多 travel dollar 多到不得了。昨天我们的嘎巴有一个马来婆，马来老太婆妈吉，很老的，她说这个怎么办？我每一个月、每一个星期我有很多塞个，她现在的那一个 travel dollar 有12000美金，一个妈吉，她说12000美金怎么办？她说，因为她很少出去跑的一个妈吉。他左有一个很强的，右有一个很强，两个都很强的，所以他就一直收钱，一直收钱。但是他现在连打雷的都还不是我，但是就收很多钱了，你看到了吗？说这个很重要，你看到吗？说你一定要了解什么是 IMD。我们做这个生意呢，你不要去看那个钱，因为开始的时候呢是 underpaid 的。underpaid 的，那真真实实这个事业成功的人，他们都会把他的集中力放在 IMD， 放在公司最高标 IMD。 所以我再讲一次，你的目的、你的目标不是现在赚多少钱，你集中的是 IMD。 IMD 你做到 IMD 你不用怕，如果没有钱我赔你钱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啊，要不要写合同？我帮你写。啊，如果你做到 IMD， 你没有钱进来，我赔你。不过如果有钱进来，我要一半。你敢跟我签吗？肯定死定了，我跟你讲。啊，我也不笨啊，所以说，说这一个进度很重要，非常的重要。我时常讲，你没有做到四个，没有做到六个，是你没有去做，还是你做不到？每一天你要讲两个，就跟两个人谈这个生意，每一天哦，一个星期跟十个人谈。SO system 也不要紧，什么是 SO system？ Every Saturday, Sunday off 也不要紧， OK。每一个星期十个，五个你可以 close 一个，十个你可以 close 两个，一个星期 close 两个也不错嘛，对不对？一个月 close 多少个？八个，那就吃不完了，你说对不对？八个你有多少钱？570，不是570啊，还有多两个，两个那边有20-40块啊。610啊，看到了吗？610是美金啊，那是很厉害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再下去，你的人发展下去也很厉害的。OK， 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成功八步，哪八步呢？梦想成了，列名单，邀约，讲计划，跟进，检查进度，然后复制，就这样子。你有梦想吗？如果你没有梦，那么好梦如何成真呢？对不对啊？人一定要有梦想，
你有梦想吗？有。大还是小？大。要大。非常大。多大？就 IMD 就够了。你可以敢想 IMD 吗？敢想不怕。然后你要承诺，一粒鸡蛋的承诺比较大，还是一块鸡肉的承诺比较大？鸡肉还是鸡蛋？有人以为是鸡蛋，当这只鸡要给你一粒鸡蛋，它嘣一声就可以给你吃，不伤大雅。但这只鸡要给你一块肉，它要牺牲自己的痛流血，甚至自己的生命才可以给你一块肉。所以承诺，你给自己承诺，有没有给自己承诺？你要给自己承诺，头可破，心可留，哎，不可不追求，你要给自己承诺 ，OK？ 当你给自己足够的承诺，你管它发生什么事情，发生什么事情，那只不过是过眼云烟，什么事情只不过是一个考验 ，OK？ 所以这是重要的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五个基本的原则，哪五个呢？心。想法与上级讨论，你要有新想法，你要跟上级讨论 ，OK， 不要随便乱来。然后呢，消极，不往下传，不批评困难，不金钱纠纷，不感情纠纷。你有感情纠纷吗？有吗？不可以有感情纠纷，要记住，要记住。OK， IMD 都还没达到，你就感情纠纷IMD 达到就不会感情纠纷 OK， 因为这个公司你要夫妻，什么地方都是两个一起去。那我衷心的跟你讲，有时候你不能够保证你自己的定力，所以你去哪里都好，将你的配偶一起带去，明白吗？啊，一起带去，男的也好，女的好，一起带去。Please， 听我讲，错不了。啊，好。五大文化：诚信、尊重、推崇、感恩、协作。你一定要记住这些东西。好了没有？好。五项全能，一对一讲计划、产品知识、家庭机会、NRT 培训。NRT 懂吗 ？New Rep Training， OK。六大核心工作：树立梦想。深度工作，利用工作流，业务不干扰，紧密的个人关系，推崇与忠诚。成功不二法，重要的来了。成功等于机会加准备 ，OK？ 成功呢，其实呢是等于机会来的，要有好的机会，有好的机会还不够，还需要什么？足够的准备。什么叫足够的准备？你有能力 ，ability。你的 ability 要够。我的座右铭：机会是给有准备的人，成功是给坚持的人。压力会激发人的潜能，潜能会创造奇迹，向无限可能挑战。运气就是准备加上机会。OK， 重要的跟大家分享，听好了。我们是不是每一个人都要成功？对。你是不是一定要成功？对。
真还是假？真的。我们只有一次机会做人，是不是？一次机会，没有两次机会。我们前面还有多远的路？希望很远，当时不知道。我们时常讲，今天一个18岁的年轻小伙子，未必长寿过一个68岁的老翁，因为棺材装的不是老人，而是死人。我们从那边出来，一定要回去，每个人都要回去，但是未必能够从那边回去，我们不知道。很多时候从这边就跌了下去，对。我们时常要给自己知道，走这条路唯一一次，唯一一次。啊，既然是只有一次的机会，我们要平平凡凡的走过去，还是轰轰烈烈的走过去？重要的是，老天爷给我们这个权利，叫选择的权利，他给我们自己选择要成为一个平凡的人，或者成为一个轰轰烈烈的人。你要选择成为一个怎么样的人？轰轰烈烈。你要选择成为一个艺人，还是个普通的人？各位，这是我们的选择，听好了。为什么他爸妈的孩子能够让他爸妈以他为傲，而偏偏不是我们爸妈的孩子？为什么我们不能够让我们的爸妈在亲戚朋友面前拿我们做话题？我们可能还可以等，但是他们等不了。当我们成功的那一刹那，天底下还有谁比我们爸妈更高兴的？天底下还有谁比我们跟父母分享更兴奋、更有成就感的？各位，为了这一点，足够我们奋斗，真的。今天我老实跟你讲，人最大的权利就是选择的权利。我们可以选择成为成功的人 IMD， 我们也可以选择一个逃避者，逃避者的人是我们的选择。 OK， 那既然我们每一个人肯定要成功，肯定要成功，啊，现在我就跟你分享何谓成功。成功等于第一，你要有好的机会。你这一辈子有机会来吗？有七次。哈佛大学研究出来的，平均每一个人有七个机会。第一个来得太快，我们太年轻，把握不了。最后一个来的时候，我们年纪太大，抓到也没用，因为将近死亡。也就是说剩下五个，这五个里面呢，第一个是读书。当我们上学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的其中一个机会，因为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，到今天还是行的。
学问好还可以，但是读书的时候是我们不能读还是我们没有去读？好像也是不够努力了，对不对？没有考到一个 PhD 回来。好了，那再下来就是当我们去工作的时候，出来我们去找工作，工作我们有没有找到好的工作，还是找到有益的工作？我心里我进入保险很难，没有人要做的，我自己从来我的职业没有说过要卖保险，想也没想过 OK。 但是我知道要成功要有一个工具，听好了，人要成功要有一个工具 OK。 然后呢，我们工作的时候好像机会不很大，那也就走掉了，剩下三个。那三个里面呢，其中一个是要你的，让你去嫁有钱的老公，嫁到恭喜发财，嫁不到，因为你不够 sexy， 或者不够漂亮，或者是没有遇到，机会没有了。男的，你要找一个富婆，好像富婆不很多，你又喜欢漂亮的，又没有了，你说对不对？啊，现在还好，亲爱的，你相信我，我们这就是你最好的机会，真的是我们最好的机会，因为我们付得起，我们抓得到，天时地利人和都有了 OK。 那今天听我讲，当你拿到这一个机会，你已经是成功的一半，你这辈子成功的一半，你全个家族成功的一半。但是我们时常讲成功除了机会，你还有什么？足够的准备。准备，准备，我们讲的准备就是能力，你有没有那个能力？你拿了沃文杰你做不来，找不到四个，找不到六个，人不多，就是你的能力。那我也讲过，我七个月零三天我做 IND 的世界最快。但是我也时常跟讲，因为我在美国我讲得很清楚，我不是七个月，我是二十年，最少二十年的准备工作，你说对不对？你们都大概了解我的工作 OK。 我准备了二十年，你准备了多少年？嗯，所以你机会来了，你已经拿到成功的一半，但是可能你的准备不够，你现在开始发现。但是还好是 World Venture， 如果是保险你没有做到，他就替你出去 Terminate， 把你 Terminate Fire 掉，管你是谁，知道吗？我们这有时候 fire 掉你吗？哎，他永远没有潜力 fire 你的嘛，哎，这样好了嘛。索隆只要你给业费，他 fire 不掉。Yes or no? Yes. Yes. 说你的业费是什么来的？是学费，你要这样子想，是学费来的。我们知道我们有的机会一定要有足够的准备，而我们现在了解我们自己的能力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准备还不够，所以现在要加一把劲。所以今天我给你培训，让你的能力增加。能力是从培训获得的，所以今天你在这边是机会。
然后你有很多东西要学，比如 human knowledge， 要懂得人际关系，要懂得做人。所以刚才我给你很多技巧，看你自己够不够诚恳，够不够努力。回家你要背得滚瓜烂熟。我在台上讲课很了不起，各位，我花了多少时间你知道吗？那只鸭在水中游的时候漂亮的不得了，你知道水下面的脚它挖得多快吗？我们看不到，我们只看到人家成功，我们看不到成功人背后的努力。我七个月成为 IMD， 你以为我真的不用做的？你稍微多了解一点你就知道，就是问问这本身，我下了比谁都多的苦功，我不怕跟你讲，比谁都多。 OK， 我什么我都在做，问题是我懂得什么要做，而你不懂得什么要做。说现在我们知道我们准备不够，赶紧准备，你还把这个机会丢掉。你丢掉这个机会，我跟你讲，你就永远没有机会。对，你去到哪里都没有机会，因为这是最好的机会，有最好的培训。哎，等什么？有人免费给你培训吗？你有本事把它搞垮掉，你说你有用吗？我们心磨着良心讲，活到这把年纪，连四个相信你的朋友都找不到，想一想不死也没什么用。那我们可了解我们做人有多失败？我老实跟你讲，平时做人 不够注意，你要戒，知道自己有病，再大的病有的医。有病不知道自己有病，还觉得自己没病，死定没药医。现在问问家，让我们知道自己有病，好事情。怕细魔咒，打死不走。他妈的，老子就不相信，你可以我不可以，你说对不对？学咯，真的学咯。人是可以学习的吗？能力，现在你差的是能力，懂吗？能力你就学了，能力是从培训得来的。所以你去参加培训，我们会给你很多培训，我会给你很多培训。我们精英，我们精英培训营，我会拿出来给真正认真的人，两天一夜。自己有病，你要赶紧医。知道自己能力不够，增加能力咯。你说对不对？对。方法不对，学习咯，改咯，就这样简单咯。那这篇文章已经讲完了几个字罢了，我讲完给你听了吧。我们的问题发生在哪里？你知道了的，就是我们的准备不够。为什么我拿来乒乒乓乓这样容易做？好像是三锤这样容易做。为什么你做来做去做不了？因为你不懂嘛，你没有能力嘛。能力从哪里来？你以为我妈妈生我出来我就懂了吗？学习。学啊！我有四个博士学位，你以为从石头绑出来的？我现在还在读着一个，我还读着一个博士学位，这个是最难读的，因为马来西亚 government academic。如果你知道什么是 academic， 你就知道有多难。本地大学 academic， 政府承认的本地大学。也就是说你拿到这个 PhD，
你就是可以去马大叫 PhD 的 OK。 我还在读，我几乎没有时间可以睡觉。人家说你可以睡吗？我说我都没有时间睡，怎么可以睡？随时叫我睡我都睡着的。说你够努力吗？我的所有的我的会员现在有40000多个会员，随时任何人我看你，你昨天进了多少个，出了多少个，我现在可以跟你讲，我白白知道的。不是这样简单的，要成功你要付出，而且你要懂得如何付出。你付出错了没用，你搞男女关系很强了没用，你要搞更多事，明白了吗？要付出的。今天我给你的课程是昨天开始做的，所以很多饼明白了，因为我才做，刚才在做完的，懂吗？我要准备给你们上课，然后我之前我还要做一个给新加坡的 OK， 要做这些课程要打字给你们的啊，不简单的啊，这些字是刚刚打出来的啊。你问凭什么认为自己有机会胜出？我答，就凭我的决心。大家一起来读，一二三。凭什么认为自己有机会胜出？就凭我的决心。凭我的决心。为什么你能够成为 IMD？ 因为你下了决心。有决心吗？有。决心不是放屁这样子。我时常讲，拿一杯，拿一个碗，倒一些白酒，地名的写下去，发毒誓，天诛地灭，喝下去，你说你可以做吗？我也讲过，你说你找不到六个人，我说你最心爱的妈妈或者是你儿子儿子给人家惊艳掉了，哪一个刀准备下头了，不要你的钱 OK， 三天找六个，找不到我就咽下去。你说我来想一想，我没有人找 OK， 要咽下去，要不要找？你死都要死回来，你说你做得到吗？你肯定做到的吗？不是你可以不可以，是你要不要，你有多要，一定要多认真的要。在我的培训，马来婆我给他5毛钱，给他2只产品，我叫他出去，你要把这2只产品卖出去，然后你赚多少钱，然后呢你有多少钱，你就可以去吃你的晚餐，不然你就吃5毛钱的晚餐。然后他去找了空门，冲冲冲冲，哔哔哔哔打马干，哔哔哔哔哔哔，你妈不是打到马干，哔哔哔哔啦，哔哔，卖出去全部卖出去，人家怕他哇，为什么不可以？我们去美国参加课程，一到了夏威夷，他所有钱所有包袱什么都给你收掉 ，OK， 然后叫你呢去一个很远的地方。你要想办法去，没有钱什么都没有，你怎么样去？搞不定你是谁的，给回你东西回家，不可以上课。当你呢，在那个这样子的情形之下，你的潜能出来，你会很可怕的厉害。说我们自己呢，得过且过，他妈的4个人都找不到，还做什么的？你说是不是？不可能的事吗？是我们有没有真的认真？你看到了没有？如果你不认真不热诚，你自己都不认真，人家怎么会认真呢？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，我认为坚持的态度是成功的关键。坚持 OK， 我们时常讲这句话，坚持，我本身绝对没有失败，只有放弃。你要记住 OK， 绝对没有失败，一定要坚持。成功的机会，你问成功机会有多少？
我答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我会努力争取最高的机会。我认为，若不尝试，成功机会是零。你没有尝试到最后一分钟，你怎么知道？往往柳暗花明又一村，真的，很多事情，真正好的东西要来的时候，是会黑暗的，黎明的来临，那是最黑暗的。OK， 严冬过后绝对是喜春来的。当你去到最坏的时候，没有了再坏；当你去到谷底的时候，没有了。问题是你去到谷底了没有？还没有。渴望成功自由。你问为什么要冒这个险？我答，因为我太希望达到目的的。你有吗？你说不要紧啊，达到就达到，达到不要紧。我试一试啦。我跟你讲，很多时候我们死就死在那边，试一试啦，大脚大不大不就空啦。没有的事的。When you try, what will you? What will you try you? OK， 没有的事的。Yes or no? Yes. 没有的事的。真的跟自己讲 ，Yes or no？ 跟自己讲，要做就是 Yes， 没有是的，记住。我认为要唯一要取得成功，我对成功的苛求必须带我对失败的害怕。你要的苛求大不大？问自己。如果你说成功也可以，不成功也可以，哪里有苛求？你有没有睡到半夜跳起来？有吗？没有怎么样成功？我啊，连我这个人啊，你问我太太，我半夜会讲梦话的啊，她吓死她。我半夜会跳起来的、啊，睡不着觉到天亮的、啊，做东西的啊，知道吗？你如果不到那个地步，你哪里有？你都没有精心尽肺，什么都不尽，哪里可以？你要到地，把血滴出来放大镜一看，每一粒细胞都是 IND 才可以的。你都没有到那个地步，哪里有可能？人生如浅滴，你问为什么要这么？积极，我答，因为我只能活一次。可以不积极吗？没有第二次 ，only one chance。我认为人生就如一个钱币，你可以随意怎么样用它，但你只能花一次。你要怎么样花都可以，你这一个人生。但是你只有一次，你要怎么花？如果只有一次，哪里可以乱乱花呢？哎，只有一次啊！你以为以后还有机会啊？现在眼前这个机会这样好，我们丢掉它，你说以后还有比这样好的机会吗？自己想一想。自困别人思想中，很多人死在别人的思想中，对不对？我的职业令我习惯换位思考，以别人的出发点创作项目，对自身的问题，我既然也不断的猜度别人的想法，忘却了自己的意愿，早前被好友绑头一喝。太在意别人的想法，就如囚犯被困，然后一天醒来，发现自己忘却了为自己而活，辜负一生。当你总是活在别人的口中，要注意。好了，我就让你他
他人有可能误会我，落实去做自己想去做的 IND， 好友如同明镜，谢谢你的提醒。很多时候我们活在人家的口中，活在人家的讲法，自己很容易受他人影响，人是这样子，当这个人讲了，那个人讲了，我们会受影响，除非你自己真的很够积极。我到赌场我从来不敢去玩，因为我怀疑自己，我对自己不够信心，我不相信自己真的有那一个定力，明白了吗？所以我宁愿不开始。Understand？ 我到今天不会打麻将，我什么鬼都会不会打麻将，因为我小时候看到人家打麻将打三天三夜不用睡觉。我做保险，我怕我自己懒散这种习惯，我有的是时间，我是自由的，我一打下去我就完蛋。我很喜欢看连环的那些信息，我不敢去看，一看我可以不睡觉的。当然我过去也看过一两套，全部追到我，所以我不敢，因为我做保险我要去做的，所以我不敢开始看，所以我只选择一次玩的那种戏来看，连续的我都不敢看。你看到了吗？成功是要付出，成功是要了解。还有很多人觉得哇，他有时间去看那些，我说你在浪费你的生命。我要写四个博士论文，我有六个学问都是博士的 standard， 明白了吗？你知道花多少时间吗？你明白吗？所以一个 IND 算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不以上小而不为，那看刘辩临终前应付他的儿子，儿子叫什么名？阿斗，扶不起的阿斗。不以上小而不为，不以恶小而为之，懂了吗？看得懂吗？社化存作大智慧，所谓既苗成塔，既沙成塔，万事都是由小事起家的。那德行呢？即使小也应该去做。好事根本就是由小事而起的，恶行无论大小也不可当。从小事起就要什么？在生活上，如果能够从小处入手，尽力做好每个细节，成功指日可待。所以有人问我，为什么我做我比较小小小小事的细节我都去管，就是小细节变大事，很多事情就是小细节而来的。成功者就是他真正的在乎小事，点点滴滴能够帮到成功都不会放过。 OK， 成功者要很贪心，点点滴滴能够协助到你成功你都要把握。你累吗？何以累？虽然每天都很忙，但我不累。你呢？身累不累？心累不累？微笑会累吗？不累。生气才累。单纯不累，复杂很累。真诚不会累，虚假才累。那有不累，树敌才累。宽容不累，怨恨很累，信任不累，
猜忌财人，得势不累，计较财人，醒悟不累，迷失很累，积极本身不累，消极很累，身累不累，心累财累。Your physical will never get tired, only your mental. 明白了吗？ Mental 很多时候的累是 mental 的累，心累，而不是躯体的累，所以要注意。我们做的事业要不要躯体的力量？都没有，都是心的力量。孤立相，遥矣。你孤立吗？不要孤立太多。孤立就像一张摇椅，它让你晃来晃去，忙着事了，可你却只是在原地踏步，没有用。想要有突破或是离开困境，但是在忧担忧是没有用。哎呀，我找不到四个怎么办？哎呀，我要给业费哦，没有。要么就积极面对解决难题，要么就豁然贯通，顺其自然，不要让忧虑进占你的全的心，整天苦着。路还是要自己去开去走的。你的初恋情人是你最后情人吗？如果是的话，你很幸运，你也很悲哀。人人常说啊，男生总希望自己的女人是初恋的对象，女生却期望男人是她最后的一个女人。我却认为不分你是男，你是女，能够成为心意的初恋情人是幸运的，能够成为情人的最后恋人则更加的幸福。男人希望自己是他的女人的初恋情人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是处女。女生却期望是他男人的最后女人，不要再有另外一个。做事以要求，成功者都有着这样的原则，要就不做，要做就做到最好，不要明天才考虑考虑。对人我不敢有太多的要求，但是对自己我总不能降低要求，绝对要求的正上面。 OK， 你问我有想过失败吗？我答有。当我不了解成功的定义，当我还不了解成功的定义，我觉得我想过失败。
各位，成功的定义是什么？想一想，你想成功吗？想。想成功吗？想。你今天问全世界的人，你想成功吗？每个人会同声异口说想。第二句话，何谓成功？什么是成功啊？I am the 是达到目标了，达到目标是成功吗？答案不是。我们从小到大不断的达到无数的目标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要结婚，结婚了吗？结婚了。结完婚之后发现原来不是如此，好像不是很成功。达到目标如果叫成功，那达到了目标就没有再成功了吗？如果达到目标叫成功，那成功不是很短暂吗？ OK， 对你来说何为成功？现在你的想法，很多人想达到目标，要的达到了叫成功，答案不是。因为达到目标你就没有了嘛，对不对？还没有达到很兴奋，达到不、哦、还没有买车很兴奋，买了车坐两天都没有，你说对不对？是。到今天为止，全世界所有的大学和大企业都还是用作拿破仑希尔博士的成功定义。他说 Success is a journey, not a destiny. It's a journey, not a destiny. 达到目标是 destiny. It'sDay to a day, progressive towards the predetermined goal. 他说成功是一段里程，非终点，是一天一天不断的朝向那有价值的目标迈进，这叫成功。也就是说，你要成功，你一定要有目标。一定要有目标。当你有了目标不够，你要有计划。有了详细的计划，你可以看到康庄大道，达到你的目标。OK， 然后加以行动，走在有目标、有这一个计划的路上，而这个目标要有价值的，走在这条路叫做成功。听好了，所以你不了解成功的定义，你会说我想我失败。如果你了解何谓成功，你没有失败，只是你还没有达到成功。明白了吗？所以你现在在 World Venture， 你已经走在这路上。 Yes or no？ Yes. 你有失败吗？没有，因为你已经走在这条路上。如果你放弃，你就是绝对的失败。你一天还没有放弃，你还走在这路上，你是没有失败。但是总有一天你要达到这一个目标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达到目标就不是成功了，那怎么办？很多人没有写第二篇。拿破仑希尔博士说，拿破仑希尔说，任何人都要有长期、中期、短期的目标。短期的目标是现在到一年，
中期的目标是两年到三年，长期的目标是三年到或者四年到五年。任何超过五年的目标，那是幻想，而人也绝对不允许自己的头脑集中超过五年的目标。最后一句话很重要，成功者任何时候都有长期的目标。最后这句话是最重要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有一年两年三年四年五年，你一年一年的达到你的目标，总有一天达到第五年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那就失败了。但是他说你永远要有长期的目标，五年，当你达到一年，你只剩下四年没有长期目标，要加多一年，加多一年，减了一年又加多一年，减了一年加多一年，减了一年加多一年。当你开始策划的那一天，五年后的每一年的目标，它都已经待在你的脑子里面五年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已经在五年，这也在五年，五年。他说，任何东西待在我们的脑子里面五年，已经成为我们身上的一部分，连想都不用想，对不对？连想都不用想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已经成为他身体的一部分，所以你就很清楚的知道要怎么样做。说，这个是成功的定义，明白了吗？明白吗？我说你一知半解，因为这个要三天三夜来教的啊。不过今天我把速短几句话讲给你听，成功学啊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是把它合在 Whirlwind 来讲比较容易。我认为只有冒险上路才能知道自己到底可以走多远。你已经在路上了，你要放弃还是要继续走？各位，天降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。各位，当老天爷要降一个大任给一个人，他不会随便给你的，他一定要给你很多的考验，看你有资格吗？他会让你很模糊，好像达不到，好像很多的问题发生，作弄你一下，看你有资格吗？所谓大海若没有暗礁岩石，记不起那漂亮的浪花。所谓人生的旅途若没有挫折，写不下那光辉灿烂的一页，对不对？说你跑外边这条路，越多问题，越大的考验。当你成为 IMD 的时候，越多故事讲，你平步青云，你有什么话讲？没有话讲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今天在美国有一个 IMD 刚刚形成的，他之前是开卡车的罗莉啊，大罗莉，美国那些罗莉很大很长的，他们开罗莉的都是粗人啊，都是那些 gangster， 比 gangster 还 gangster 的，很粗的。OK， 不小心他听了一个人谈 Avenger， 他不小心的加进去，然后今天他是 IMD， 看到了吗？
也可以说 Wavenger 这个平台不分男女，不分老少，都不分，不分你是哪一个行业，他的机会平等。连一个开卡车的也可以，他的太太是一个护士，现在他们的生命完全改变，全个家族完全改变。他更重要的是改变了他无数的那一群的朋友，看到明天，看到了没有？所以 ，What say you？ 我们来看感恩，何谓感恩？感恩是什么？一起来读，一二三。谢意是受到恩惠后的内心感觉，感恩是渴望表达这感觉的自然反应。感恩的是出于感谢之心。谢意就是好好的感恩，感恩也许是自己以为言语的文字，感谢却要以行动去表达。令你感恩的不是你外在的，而是在你心中的。如果感恩离你很远，我现在跟你讲 I am me 离你很远， OK， 所以这个很重要。你要 I am me 离你越近，你就要越懂得什么是感恩，因为你不懂得什么是感恩，你很难感恩。为何要感恩？来，学习感恩，继续要感恩，要有勇气去说出感恩的，经常去做做做事情，做做做做，没有勇气去做做做的，一切都离你越远越好。必须去训练自己，一定要有勇气表达谢意。感恩是心灵有无数的方法打开我们的眼睛，让我们看清周围的世界是多么自由的。感恩生活融洽在共处，因为我们的记忆力会集中在我们所拥有的。感谢圣殿帮助我们的人，并实际行动的回馈。你到底记不记得这一路走过来有谁曾经拉过你一把？你是否有感谢你的启蒙老师的教导之恩？感恩令人得到更多。来，假设你给别人一个礼物，如果他能够感谢你，你还会给别人一个其他的礼物吗？人生即是同一道理，为了得到更多的乐乎的，必须对自己付出更多的感恩，对不对？对。想一想，你帮他很多，他成功了，他上台了，他进职了，他说我的成功因为我很努力，我的成功因为我很聪明，我的成功因为我很了不起。大家都知道他的成功绝对有很多人帮他，而其中一个最重要的是你，你也了解没有你的协助他不可能上台来，但是他上台来不把你放在眼里，任想以后你会再帮他。如果这个人是你，我们会觉得很惭愧，是不是无地自容？各位再看一看，来，你为自己所拥有的感恩，你将会得到更多，但如
锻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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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锻炼。记住我讲的，要懂得感恩，因为感恩你会得到更多。所以我们时常说，懂得感恩的人，福气永远跟随着你。他上台了，他感谢你。哎，你忘记了你有帮过他吗？他解析了，你曾经跟他讲过一句话，惊醒梦中人，就是那一句话，就是那一个领悟。他今天上台了，他今天成功了。你说这个人，你做了什么都忘记了，他都记得你，以后你会协助他吗？你拼了老命也会帮他，你说对不对？感恩的人，福气都会加在你的身上。记住，不懂感恩的后果。来，如果一个叫我不会拥有永远的感恩，他不可能对自己现在所拥有的感恩。若我失去现在拥有的不感恩，我相信你将不会因为得到更多而感到快乐。一个不懂得感恩的人，自己永远是空虚的，自己永远不会快乐的，懂了吗？所以你不懂得感恩，你没有爱。一个不懂得感恩的人，你是绝对不会有爱的。不懂得真爱的真谛， OK？ 你懂爱的真谛吗？听好了，感恩，你懂得感恩吗？你有感恩吗？感恩起步，它的名字叫孝顺。天底下两个为你付出最多的，无条件的为你付出的，你都不懂得感恩，你说你有资格说感恩吗？对不对？天底下两个，无论你做什么，他都不怪你，他都关心你。当你流泪的时候，他眼睛滴的不是泪，而是血。他到死的那天还关心着你。OK， 如果这样子的两个人，我们都不懂得孝顺。何谓孝顺？孝顺两个字，很多时候我们做到孝，所谓的孝是做给人家看的，很少了我们做到顺。顺是很难做的，顺他们的意思，他们毕竟老了，年纪大，你要叫他们改变很难，毕竟很多东西他不了解，不伤大雅，顺他所意，这叫顺。孝顺两个字。 OK， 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，他不懂什么是爱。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，他没有资格谈欢乐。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，他没有资格讲成功两个字，他没有资格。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不是好朋友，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不是好配偶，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不会是个好家长，一个不懂得孝顺的人是个没有福气的人。为什么有些人做事情总是很顺利，而有些人
无论付出多少的努力，坎坷的不得了。各位，答案就在孝顺。孝顺，宇宙有自然的法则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OK， 宇宙自然法则是平衡的，绝对平衡的。宇宙自然法则是双赢的，绝对双赢的，没有单赢的。当我们不了解的时候，我们以为有单赢，那是我们的无知。但是在我们和我们的父母之间，我们却发生了单赢，因为父母关心我们多一点，因为父母爱我们多一点，因为父母为我们吃饭多一点，因为父母陪我们一起走多一点，对不对？这就形成不平衡。宇宙自然法则是不可以违反的，如果违反了宇宙自然法则，很严重的，大则会死亡，小则会残障，这样严重。所以在我们父母之中，我们和父母之中，如果今天你父母还存在，你很幸运，你要谢天谢地，真的要跪下来谢天谢地，因为你还有机会。你知道多少的伙伴他已经有这个机会了，真的趁这个机会听我讲，路要走得顺，要懂得感恩，要懂得孝顺。养父养母比生父生母还伟大，也要孝顺，记住，不然我们不管做什么都不会顺。听我讲，天底下有太多太多的事情我们是不了解的，不了解并不代表它不存在。我的其中一个博士学位叫灵修心理学博士，英文叫 Psychic Psychology， 所以我的 research 是很深的。今天我们讲到无边界，我却讲到孝顺，因为今天我要教导你如何让这条路跑得更顺利。OK，当你到世上来，我们要懂得感恩我们的启蒙老师。多久没有回到向你的启蒙老师拜访一下？任何人曾经拉过我们一把，我们要懂得感恩，真的不要恩将仇啊，会死得很难看，永远不会顺利。我跟你讲，不信的人呢，又如何感恩？有些人真的不信，哎呀，去 sponsor， 明明 sponsor 到了，他又退单；明明又 sponsor 了，又给人家抢掉；明明 sponsor 了。很好的，要开始要做，他死掉了，真死。为什么这样衰的？这样衰怎么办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来，动。
什么？每一样事情的发生都有它的原因，都是好的。当一扇门关闭的时候，上帝会为你开另一扇门， OK。 所以当关了一扇窗，你没呱呱叫，当你呱呱叫的时候，你看不到门。静下来，宁静下来，感恩以福气。相反，在事情的时候，不要缺少对方感恩与否。幸福的是那些施予的有福气的人，有福的是那些受恩有福忘记的人。听好了，今天我教很多智慧。感恩人家对我们的付出，对我们的协助，我们一定要记得感恩。但是我们协助别人，千万不要等待感恩，那个不叫付出，那个叫交换，明白吗？记住，有听过一句话，施比受更为有福吗？有。有啊。当你能够协助人的时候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比他高高在上，你比他有能力，对不对？对。说你协助他，他扮演这个被你协助的人，你要感谢他的哦。因为有他的存在，你才有办法展现你自己高高在上，你才有这一个机会去协助人家嘛，对不对？说他不信，对不对？他很不信，说你要感谢他。那在这个动作之中，你已经得到了，得到什么？得到快感，得到高高在上，得到爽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当老太婆要过马路的时候，哇，被你发现，你就带她过马路。你不认识她，但是你带她过马路，然后你过来，你感觉什么？哎，无理无端端那天很开心，哇，跑路会跳的，哇，觉得自己很了不起，已经得到了那一些你要获得的，所以你就要把它忘记，不要想它来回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付出了，我等待你来回报我，你没有回报我，你上台没有讲我的名，我恨死你，我打你，我踢你，我生气的不得了，有没有？看到了没有？如果我帮助你，我很开心的，我觉得理所当然，我开心，我还感谢你，然后你上台无端端，你又感谢我，我是不是更加的开心？是不是 bonus？所以记住，当你付出的时候，忘记掉，不要等待。哎，有很多人帮助了人家，全天底下都去讲的，有没有这种人？他没有，我没有他，我帮他哦，帮他很多，我跟他靠这个人吗？不要讲，听我说，不要讲，因为你讲完了之后呢，没有了，一过了，你没有福气了。做了之后仅仅也忘掉，所以我说做这个生意，你不要抢风光，但
让人家做到什么了，你去抢他的风光，不要抢，让他风光，明白了吗？如果你每天抢他的风光，他成功的时候，你来到的时候，他很恨你的，不要给你知道，不要给你来，因为来你抢掉我的光，最好你别来，有没有？如果你来的时候，你不会抢我的光，反而说我厉害，还感谢我，我喜欢你来吗？我就喜欢你来，说这个是很重要的道理。我做保险走过来，走了39年。我培育了无数人，所以我太了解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些人你不抢他的光哦，你不用怕的，他永远记你在心中的，永远记住的。你抢他的光，他永远忘记你的，恨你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这一些我们要了解，很重要。感恩的重要性，来。感恩的重要性。让我们常怀感恩的心来。作业退步，就是因为你感恩不够。你懂得跳这个舞吗？你连这个舞都不懂得跳，可以知道你感恩有多深。为了让你更清楚，请大家站起来，我叫你跳。Shoot!
谢你，感谢你参与我们多美这的一份子。随着你，马上就成为 IMD。